赖清德宣布就职，美国、日本、加拿大、甲新加坡等等，拢有组团来台湾参加520的典礼甲相关的活动。外交部的统计，总共有73个访问团，将近700位的外宾，嘛来展现着台湾的外交实力。 总统府内接见安倍太太安倍昭惠，赖清德握手小姐们，展现台湾日本交情真好。为了庆祝大总统就职，日本嘛派史上上大的祝贺团，那美国这边嘛派出跨党派代表团。 甲赖清德握手，嘛家讲一声恭喜。美国访团成员除了美国在台协会主席罗森伯格，佮包括北京国家经济会议前主席迪斯、前副国务卿阿米塔奇、美国在台协会 AIT 前理事主席普瑞哲、AIT 处长孙香港嘛陪伫咧身躯边。阿洪形容做上支持台湾的前美国国务卿蓬佩奥，嘛以个人兵器出席来家恭喜。台美关系是继续深化。嘉宾国来自加拿大和新加坡庆祝团和欧洲议会台小组议员、英国、日本、澳洲、韩国国会议员等等，友邦政治界重要人物拢来台湾界致意。比如总统会书人和夫人来台湾致意，展现邦交友情。这是蔡总统落任前上尾一摆接见外宾。邦交国内底海地无代表来台湾。 外交部讲，参加就职典礼和相关活动，邦交国嘉宾有8团官守团、1团副官守团、1团挂钟团和2团特赛团，包括施瓦蒂尼、马绍尔总统昂塞，比如总统会书人昂阿布、巴拉圭总统贝利斯总理、圣罗西亚总理和土瓦鲁总理昂阿布。 赖政府上任头一日，各国嘉宾拢给祝福恭喜，嘛展现咱台湾的外交实力。 Hello， 我是蒋欣梅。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。